各位中老年朋友，大家好，我是赵文博。今天咱们聊一个特别实在的话题，怎么靠吃饭就把血管养得干干净净，弹性十足。我知道很多朋友退休后最担心的就是体检报告上那些上上下下的箭头，特别是血脂、血压、血糖这些血管的晴雨表。您可能听过各种说法，有人说要吃药，有人说要打针，还有人说要吃那些贵得吓人的保健品。但今天我想告诉您一个被太多人忽视的真相，我们身上最大的血管清洁工其实就藏在每天的一日三餐里。很多朋友血管越来越堵，真不是因为药吃的少，恰恰是饭吃错了。在智慧康行这个频道，我们只讲老百姓听得懂、用得上、花钱少的健康方法。今天我要给大家揭晓的是8种被医学界公认的血管清道夫食物，它们个个都是超市里的常客，便宜得不得了。但您可别小看它们，这里头有个关键的门道，吃对了，它们就是让血管年轻20岁的长寿药；吃错了，方法不对，搭配错了，那可能就是在给血管帮倒忙，白白浪费了这些好东西。如果您也希望自己到了70、80岁，还能腿脚利索地逛公园，头脑清醒地看报纸，血管通畅地跟年轻人似的，不给儿女添一点负担，那今天这些话您可得耐心听完了。每一个细节都可能是您健康大厦的一块砖。在开始之前，如果您觉得这样的内容对您和家人有用，请您给智慧康行点个关注，再点亮旁边的小铃铛，这样您就不会错过我们以后分享的更多实实在在的健康心得。也请您在评论区打个1，让我知道您也在关心自己的血管健康。好，咱们话不多说，直接上干货。这第一样就是很多朋友又爱又恨的燕麦。恨它是因为听说它能降血脂，买回来喝了1、2个月，一查血脂没降，血糖反而高了。爱它是因为它煮起来方便，吃起来暖胃。朋友们，问题不出在燕麦本身，而出在您买回家的那个燕麦身上。您去超市货架上看看，那些花花绿绿的小包装，写着营养麦片、中老年麦片的，您仔细瞅一眼配料表，排第1位的可能是糖，可能是植脂末，就是没有多少真正的燕麦。那种用开水一冲就化，香喷喷的，您喝下去的不是降脂药，那是一杯糖油混合物，对血管的负担可一点都不小。真正的燕麦之所以能帮我们打扫血管，靠的是一种叫贝塔葡聚糖的宝贝。这东西就像一把温柔的小刷子，能在我们肠道里把随着食物进来的多余胆固醇、脂肪颗粒给粘住，不让它们吸收入血，顺顺当当地排出体外。这把小刷子只存在于那种看起来其貌不扬、需要煮一煮的完整燕麦粒或者鸦片燕麦粒。所以您要做的第一件事就是学会看配料表。配料表里应该干干净净，只有燕麦2个字。买那种需要煮几分钟的快煮燕麦，或者更原始的燕麦米，效果最好。第二，一定要煮着吃，别泡着吃，把它煮得黏黏糊糊，咕嘟咕嘟冒泡，那一层透明的粘液就是最有用的贝塔葡聚糖。第三，千万别把它当甜点，什么加白糖、加蜂蜜都背离初衷了。您切点苹果块进去，或者打个鸡蛋花，撒点青菜末，做成咸鲜口的粥，这才是保护血管的完美早餐。当然，如果您最近胃不太好，总是胀气，那燕麦这种粗纤维就先缓一缓，把胃养好了再加进来。这第2样是大海送给我们的礼物，海带。您知道日本冲绳那个地方100岁老人特别多吧？科学家跑去研究，发现他们的餐桌上几乎天天都少不了海带，所以海带也叫长寿菜。它对于血管来说有3个了不起的本事。第一，
它是血管软化剂。海带表面那层滑溜溜的粘液，学名叫褐藻糖胶，它能在肠道里形成一层保护膜，专门吸附住油脂和糖分，帮着排出去。这不就直接给血管减负了吗？第二，它是个微量元素仓库，年纪大了容易缺碘、缺钾、缺镁，这些维持血管正常弹性和功能的东西，海带里都有。第三，中医讲它能软坚散结，对于身体里一些代谢的淤堵，它有慢慢化开的作用。但这么好的东西，很多人也吃错了。第一个常犯的错就是吃得太咸。市场上卖的即食海带丝，为了口味好，盐、糖、辣椒油可没少放，那一小包下去，血管最怕的那可就超标了。正确做法是，咱们买干海带回来，多泡泡，多洗洗，把多余的盐分洗掉。做汤做菜的时候就要少放盐，因为海带本身有鲜味。第二个错是吃得太马虎。海带韧性大，如果没煮软就囫囵吞下去，胃消化起来很吃力。咱们得把它切成细丝，和豆腐、排骨一起多炖一会儿，或者炖的时候加点醋，醋能让海带更快变软。这里我强烈推荐一道血管保养汤——海带豆腐汤。海带里的碘和豆腐里的植物蛋白、皂苷是黄金搭档，一起吃，营养互补，口感软烂，特别适合中老年朋友。不过要提醒一下，如果您有甲状腺功能亢进症，那得遵医嘱，可能不适合吃太多海带。其他朋友每周吃上2-3次，对血管大有裨益。第三样是咱们厨房里最常见的鸡蛋，关于它的争议几十年都没停过。我见过太多老朋友吃鸡蛋的时候，认认真真把蛋黄抠出来放在一边，只吃那点清清白白的蛋白，问为什么？10个里有9个会说蛋黄胆固醇高啊，怕堵血管。哎，朋友们，您这可是把金疙瘩当泥巴扔了，太可惜了。您扔掉的蛋黄里确实有胆固醇，但更含有一种叫卵磷脂的宝贝。您可以把卵磷脂想象成血管里的清洁工，它专门负责把大颗粒的脂肪和胆固醇乳化成微小颗粒，不让它们沉积在血管壁上，反而是帮助代谢的。所以，对于一个肝肾功能正常的成年人，每天吃一个完整的鸡蛋，并不会导致血脂升高。您这一扔，还把保护眼睛的叶黄素、强壮骨骼的维生素 D、营养大脑、预防记忆衰退的胆碱全给扔了，就剩下一点蛋白质，得不偿失啊！那鸡蛋怎么吃才对血管最友好呢？第一，做法要清爽，水煮蛋、蒸蛋羹是最好的选择，千万别做成煎蛋、炒蛋，那会让鸡蛋变成稀有海绵，一口下去，油比蛋还多。高温油炸还会破坏蛋黄里那些娇贵的营养素。第二，数量要规律，每天一个全蛋，雷打不动。如果今天肉吃得多，可以隔天吃一个，但千万不要今天吃3个，明天一个不吃，身体跟不上这起伏。第三，学会搭配，吃鸡蛋的时候配上一些新鲜的蔬菜，比如西红柿、菠菜。蔬菜里的膳食纤维就像一张网，能在肠道里进一步帮助减少胆固醇的吸收，这是给血管上了双保险。如果您身边还有坚持只吃蛋白、扔掉蛋黄的老伙计，请您一定把我这番话告诉他。说完了海里的、地上的，咱们来说说地里的宝贝。第4样是以前穷困时才吃，现在被捧上天的地瓜。很多有糖尿病或者怕血糖高的朋友，对它真是又爱又怕，爱它香甜软糯，怕它吃了血糖蹭蹭往上涨。其实地瓜有点冤枉，最新的研究发现，只要方法对了，它非但不会让血糖做火箭，反而能成为稳定血糖、疏通肠道的好帮手。这里面的关键在于一种叫抗性淀粉的东西。
您得记住一个神奇的变化：热地瓜和凉地瓜在您身体里的作用是天差地别的。刚出锅冒着热气的烤地瓜，糖分转化吸收特别快，血糖确实升得快。但是如果您把地瓜蒸熟了，放凉到温热，或者直接凉着吃，这时候它里面就会产生大量的抗性淀粉。这种淀粉咱们的身体小肠吸收不了，它就像一位过客，直接跑到大肠里，成了那里有益菌群的美味大餐。有益菌活跃了，肠道环境好了，排便就顺畅了。而且因为这部分淀粉没被吸收，整体的升糖速度就慢下来了。所以中老年朋友吃地瓜要记住3条原则。第一，它是来换岗的，不是来加岗的。您可千万别吃完一碗白米饭，又馋嘴啃个大烤地瓜，那淀粉肯定超标。正确的做法是，把您碗里本来要盛的那碗米饭减少一半，换成一小块蒸地瓜。第二，要吃温凉，别吃滚烫。无论是蒸是煮，让它降温再吃，口感更 Q 弹，对血糖也更友好。第三，尽量连皮吃，只要把皮彻底洗干净，地瓜皮里的膳食纤维和抗氧化物质比瓤还丰富，而且带着皮吃，不容易引起胀气。有朋友说一吃地瓜就烧心、反酸水，那多半是您吃多了。记住，一顿饭吃一个拳头大小的量足够了，细水才能长流。第5样是咱们东方饮食智慧的代表，豆腐。老话讲白菜豆腐保平安，它口感软嫩，适合牙口不好的人。所含的大豆异黄酮有助于维护骨骼和血脂健康。很多人吃法单调，容易饿，其实可以运用借位与互补的原则。豆腐缺乏蛋氨酸，而鱼肉中含量丰富，像豆腐炖鱼、肉末烧豆腐这类搭配，不仅味道鲜美，还能将蛋白质吸收利用率从 60-70% 提升到 90% 以上，为身体提供更优质营养。如果想通过豆腐补钙，您可得选对种类，别买那种特别嫩，筷子一夹就碎的内酯豆腐，有时吃起来还有点酸味，它的含钙量很低。要买就买老豆腐，也就是北方常说的卤水豆腐或者石膏点的板豆腐。用这些传统方法点的豆腐，含钙量是内酯豆腐的10几倍，是真正的补钙高手。还有朋友担心痛风不敢吃豆腐，根据现在的医学共识，豆腐等豆制品里的嘌呤是植物性嘌呤，它和动物内脏、海鲜里的动物性嘌呤对尿酸的影响不同，风险要小得多。只要不是在痛风急性发作期，平时适量吃一些豆腐，注意不是喝浓豆浆，是完全没问题的。甚至其中的某些成分还有助于尿酸的排泄。第6样是看似平凡却内有乾坤的胡萝卜。咱们从小就被教育吃胡萝卜对眼睛好，这话没错，但对中老年朋友来说，胡萝卜的好处远不止于此。它就像是给全身黏膜穿上一层防护衣，对于缓解眼睛干涩、预防呼吸道反复感染，甚至对保护心脏都有益处。这全靠它富含的贝塔胡萝卜素，它在咱们体内能转化成维生素 A， 是维护黏膜健康和视觉功能的必需物质。但是胡萝卜的吃法，10个人里可能有9个人都没吃对。很多人喜欢洗干净了生啃，或者图省事榨成汁喝。赵文博在这里要提醒您，这样吃营养浪费了一大半。因为胡萝卜素是脂溶性的，这个特性决定了它必须溶解在油脂里，才能被我们的身体充分吸收。您生吃或者喝没加油的胡萝卜汁，那吸收率可能连 10% 都不到，绝大部分真的是穿肠过，顶多补充了一点膳食纤维，核心的宝贝贝塔胡萝卜素都没留住。想让胡萝卜变成您血管和健康的守护神，秘诀就2点：必须见油，必须加热。最好的吃法
就是胡萝卜炒肉片或者胡萝卜炖牛羊肉。在炖肉的油脂和温度作用下，胡萝卜的细胞壁被破坏，营养素溶到汤汁和油脂里，人体吸收率能大幅提升。就算您煮粥、蒸饭，切点胡萝卜丁进去，也记得滴上几滴香油或者橄榄油，这样才能把这小人餐的精华真正吃到自己身上。第7样是咱们中国人喝了上千年的小米。在五谷杂粮里，小米有代餐汤的美誉，都知道它最养胃，但您可能不知道，它还是天然的助眠米。小米里含有一种叫做色氨酸的物质，这种物质在所有谷物里名列前茅。色氨酸进入大脑后，能帮助合成一种让人放松、促进入睡的神经递质。如果您晚上总是睡不踏实，翻来覆去，那么晚饭喝上一小碗浓稠、暖和的小米粥，比吃啥药都安心，因为它从根源上调节您的神经系统。不过，吃小米最常犯2个错误。第一个是煮的清汤寡水，淘米的时候拼命搓洗，把表面的营养都洗掉了；煮的时候又加一大锅水，结果米是米，汤是汤，这样喝下去，升血糖快，饿得也快，还浪费了最精华的米油。正确做法是，小米轻轻淘洗1-2次即可，表面那层淡淡的黄色是营养。煮的时候水要适量，小火慢熬，熬出上面那层厚厚的油润的米皮，那就是中医里说的最滋阴补肾的米油。第2个错是光喝粥不就菜，一碗小米粥配点咸菜、酱豆腐，这是最不营养的吃法，缺乏优质的蛋白质和维生素，长此以往，人会虚胖，肌肉却没力气。正确吃法是，煮小米粥时直接加入南瓜块、山药块一起煮，或者喝粥的时候一定要搭配1个鸡蛋、一点瘦肉或者一些豆制品，这样碳水化合物、蛋白质、维生素都有了，才是一顿养胃、养血管、养全身的好饭。最后这第8样，可能有些朋友平时喝的不多，但它对血管的益处值得我大力推荐，那就是绿茶。注意，我这里说的是清茶，绿茶里富含茶多酚，特别是儿茶素，这是一种非常强大的抗氧化剂。它怎么保护血管呢？首先，它能帮助抑制低密度脂蛋白胆固醇，就是所谓的坏胆固醇的氧化。胆固醇本身未必是坏蛋，但它一旦被氧化，就更容易沉积在血管壁上，形成斑块。茶多酚就像给血管派去的抗氧化卫士，减少这个氧化的过程。其次，它有助于保持血管内皮的舒张功能，让血管更有弹性。但是，喝绿茶也有讲究，喝不对反而伤身。第一，不要喝浓茶，茶叶放得太多，浸泡时间太长，茶汤变得又苦又涩，里面过量的鞣酸会影响铁、钙等矿物质的吸收，对胃黏膜也有刺激。一杯茶放上1小撮茶叶，冲泡2-3分钟，颜色清亮，味道清香，就刚刚好。第二，不要空腹喝。空腹时胃里没有食物缓冲，茶多酚和咖啡因对胃的刺激比较大，最好是在饭后半小时到1小时再喝。第三，别用茶水送药，茶叶里的成分可能会和某些药物发生反应，影响药效。记住，喝药就用温白开，最安全。对于中老年朋友来说，每天下午喝上1-2杯淡绿茶，提神醒脑，还能默默地为血管做一次抗氧化保养，实在是一举多得。好了，朋友们，咱们今天一口气说了8种对血管特别友好的食物：燕麦、海带、鸡蛋、地瓜、豆腐、胡萝卜、小米、绿茶。您发现没有？没有一样是山珍海味，没有一样需要花大价钱。这恰恰说明了健康最朴素的真理。最好的医生是您自己，最好的医院是您家的厨房，最好的药物
就藏在您每天拎回家的菜篮子里。血管的年轻从来不是靠某一天的一顿大餐或者某一种神奇的药丸，而是靠日复一日、年复一年这一餐一饭里正确的选择和搭配。我们很多人啊，年轻的时候拼命挣钱，想着老了用钱换健康，可真到了年纪才明白，有些健康钱真的买不回来。但菜市场里这几块钱一斤的食材，却能实实在在地给到您。从今天开始，希望您家的餐桌上能更多地看到这些食物的身影。用咱们今天聊的对的方法，把它们吃进肚子里，化成滋养身体、冲刷血管的能量。各位老朋友，咱们辛苦了一辈子，到老了千万别再在吃上亏待自己，别总想着省，把身体养好了，走路带风，睡觉香甜，头脑清楚，不生病不住院，这才是给自己攒下的最大财富，也是给儿女们最踏实、最珍贵的礼物。祝愿每一位朋友都能血管通畅，身轻体健。咱们下期再见。